要怎样才能把这个大家伙放到新的盆里呢？不一定能起来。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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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天生神力的老公都差点表演失败，看来养护大型植物这事儿，女孩子还真干不来。剩下的工作就好说了，把空隙填满土，压实之后再撒上缓释肥，最后用火山岩铺个面儿。就这样，楚天楚地的天堂鸟换盆工作终于完工了，花臂大叔也累瘫了。不过男人嘛，再累也不能承认。怎么样，媳妇儿？这活干得利索不？老公的阳光房改造工程又前进了一大步，和我一起等待改造完的样子吧。